大当家的，都怪我，他真骚。刘婶，别难过了。对不起啊，真闹。结婚十几年，一半时间在外面鬼混，一半时间在里面吃牢饭，就没怎么陪过他，更没给他买过一件像样的东西。有一次，他看见刘寡妇带着一条红纱巾，吵着跟我要，我还把他臭骂了。这不，当了半年兵，攒了几块大票，本想着回去给他带上一条，现在也用不着了。刘哥，别难过了，阿珍的仇我们一起报。是阿珍的小鬼子已经让韩国打成筛子，还报啥仇？就凭咱们这些人能干过小鬼子？大伙都不容易，有家有室的，还是让他们回家和亲人团聚吧。那你呢？老婆孩子都在这儿，我是死也要死在这儿。小鬼子，我见一个杀一个，见两个杀一双。我也无牵无挂，早死早投胎。你这么说话就是没把我当兄弟。大爷，二当家回来了。二哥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二哥，阿珍死了，被小鬼子杀了。死了，死了就解脱了。什么事？思玉为了救你哥，昨天到日本军营去求马田，今天早上才出来。小子，你跑哪儿去？过来。大哥，你怎么把军装都脱了？都被打成这个熊样，再穿军装就丢军人的脸了。哎，你也叫弟兄们把衣服都换了吧，咱们以后就别叫什么国军了，就按季风说的，叫老英固抗日游击队。好。大姐是在想一枪准吧？我想他是跟季风去了。哎，他们两个感情那么好，季风不让他去，你说他能不去吗？哎，我进城去看看吧。我看你就别去了，这山上还真不能没有个主心骨。你们都为汉奎这个畜生拼命，我这个亲大哥有什么道理坐视不管呢？等大伯啊进城回来，给你带好吃的。嗯，我什么都不要，你只要早一点回来就好了。你是怎么想的？我就是希望尽快完成任务，为了拿到日记本，我已经牺牲了自己的弟兄一枪主。你能时刻记着自己的任务就很好了。你的兄弟给小鬼制造了一个假象，成功的掩护了你，他也是一条好汉。我分析了一下，麻田采取怀柔政策，他肯定是不想节外生枝，
只求尽快达到自己的目的。这从侧面也证实了这个菜市场的秘密将十分的惊人。麻田打算制造一种杀伤力巨大的武器，爆破威力相当于10000多公斤的强力炸药。什么武器这么厉害？这日记里倒是没有说明，但是这几年他一直研究这个。从最后一封日记看，好像最近快要成功了。这个麻田毕业于东京大学，他拿到了物理和化学的双硕士。他既然提出这样的设想，一定有他的依据。得想办法阻止他完成这批武器，要不然运用在中国战场，会祸害多少中国老百姓。这年头谈什么兄弟不兄弟了，谁有本事谁活着呗。接回大帅重掌山东，不成，我等粉身碎骨，以报大帅昔日之恩。大帅，你们还怎么折腾，就怎么折腾吧，老子走。是大帅。这就是过去发生的，所以以前我做事从不考虑后果，闯祸后果。再闯祸，再后悔，但现在不一样了。有了这帮兄弟，我得好好照顾他们，这是情义，也是责任。你是为人所害，身不由己。你做这个大当家的是为了他们，可是你知道吗？其实还有更多的人需要你照顾，你完全可以做更多的事情。我当然还想做更多的事。可现在只想做两件事，一个是报仇，一个是把我这帮兄弟找个出路。心有多大，路就有多宽。我不是否定现在的国民革命军，对于当下而言，北伐具有极其重大的意义。但是北伐之后，我敢断言，老百姓的生活仍然不会有本质的改变。心再大也得先活着吧，还是想想怎么出去吧。进来的时候啊，仔细观察了，前面是军营，后面是一片荒地。这个监狱啊，是地方临时改造的，墙最多有2层砖那么厚。咱们可以试着在墙上挖个洞，只要时间允许，问题应该不大。这墙这么厚，什么东西能给它整垮？给我。
休息一段时间就好。我先走了，你有什么事儿再找我。好的。嗯。令狐，送送杨大夫。是。杨大夫，请。包子，从今天开始你什么都不要干，就给我好好看住他。爹，他是男的，我是女的，他这我多不方便呀、啊。哎，爹，孙孙，你以后也老实点吧。你说你要伤了可怎么办、啊？我都已经摔成这样了，还能怎么受伤呀、啊？包子。从小到大你最疼我了，我说什么你都会答应的，对吧？哎，我想让你帮我一个忙。